Hello， 大家好，我是 Anita。今天我们要再来开一个拎箱入住的方案，跟上一次我开箱那个不太一样，面积小了一点点，可是还是五脏俱全哦。跟着我们一起去开箱 ，Go！就要开始介绍我们今天的拎箱入住，这个大概20平左右的三房两厅的空间，但是呢，我们还是把它变成是两房两厅，让它的空间视觉放大一点。所以等一下你可以瞧瞧，目前我们站的就是一个玄关区，当然很多小平数进来的空间都很小，所以跟上次我讲的那个一样，它有一个穿衣镜，进来的时候你感觉空间廊道是大了一些。这个地方就是鞋柜的收纳，然后整个进来的地方你可以看得到这边是它的电视。因为有预算的问题考量，我们找了一个成本比较低的材质，但是视觉上很好，看起来是不像石子，对，它还是很漂亮，看起来像大理石的那种感觉。被骗了吧，它不是大理石。那它是什么？它不是大理石哦，因为我们加了钛金属，然后加上这个曲座，它其实是特殊的美耐板，也叫耐火板，它是立体的。那你有看到石头的纹路，其实它就是一种雷射印刷做成的视觉效果，但是它一样可以在有限的预算内我们营造出很时尚的风格。这是客户一直很想要用的，可是预算有限，所以我们就不用到石材，我们用这样的方案还是可以替代的。因为小空间常常你会碰到有一个问题，就是家一进来有落点箱都在你们的电视墙旁边，不然就是鞋柜旁边。那我们有把它做了一道隐藏式的门，这个关起来你看起来就是电视墙，这样子看起来就很完美了，不会那么吵。对，都藏起来，不管你空间多少你还是要鞋柜收纳，所以我们坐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就是它鞋子的收纳，然后这个地方也是都我们女主人的鞋很多。这样很聪明，就是玄关的感觉会更大，不会被鞋柜占着。对，女主人的东西比较多，就是鞋子跟衣服，所以我们把这个部分呢，把它尽量放大。可是呢，男主人还是有一个收纳空间，这个是男主人自己的小天地。对，你有看到酒，小小酒的陈列。还有呢，这下面有个 station， 上面是什么东西？因为这个是沙发嘛，然后因为它的墙是不是不够大？那不能因为我这边要收纳沙发，我就要留个洞。那就只剩两个人座位也是不行的，所以我们这边的沙发还是一张很舒服的沙发，对不对？可以坐到三个人。对，这样看起来好大，刚刚看其实还好，但你坐下去之后，我坐下去你就发现其他很大，没错。然后当我想喝酒的时候，下面有零食，下酒小点，这就是男主人的。然后关起来，很多人都不晓得这里面是可以收纳的，你看。看就好像是一个陈列商品的地方，然后其实我上面下面我都可以收东西，就是我们还是需要有一些零食干粮的收纳的空间，不要浪费任何一点可收纳的小角落，不要说把它封掉然后没用，那我们还是把它利用了。魔鬼藏在细节里啊，说的真好，就是要这样。那到了这边呢，你可以看到因为空间不大，大部分小坪数呢，就是会有一套这样的厨具。他们的厨具大概就是一字型，以这样的面积比来讲，他们通常配给你的就是最简单的一个水槽、炉子，然后一个红碗机，这是最基本的配备。但我们的女主人希望一定要有一个洗碗机，所以在我们的厨具是有做了一点小调整，然后增设了一个洗碗机的空间。然后我们刚刚进来看到这边冰箱旁边有个屏风，这边是刻意做出一个铁的结构，然后加一个屏风。其实这边主要是要挡我们后面冰箱，因为后面冰箱会凸出来嘛。然后你们进来看到冰箱的侧面不好看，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个设计。这个除了铁框，前面的长虹玻璃是立体的，后面我还贴了一个黑色的胶膜，一片屏风就三个工种来做这一块屏风。别小看这一块，很厉害，它可以藏丑，但是还有它自己细节就在魔鬼里嘛，没错，细节就在魔鬼里。对，没有，就是用心啦，因为我觉得有一些小小的变化，它可以让你的空间的小地方看起来是有设计感的。这个小小屏风呢，它又可以做了一些空间的区隔，它区分了电视墙跟厨房的机能设备，这两个区域就被分隔了。客厅跟厨房的区域很明显的分隔出来。假设我今天没有用这一块，我一道墙过来可以吗？也是可以啊，但是它的穿透感就没有那么好，它就是一道墙。
我们屏风空间区隔之外呢，我们还有用什么方式去做区隔，就是我们天花板整个客厅到餐厅是做弧形的概念，但是为什么在这个出风口这边我们做了一个切角，这个切角呢其实是上方有我们的送风机，就是我们那个钓鱼式送风机，所以你会看到这个出风口在我的侧边嘛，侧边出风，那从这个电视墙的这个铝条灯紧接着我的天花板这边有一个铝条灯会大到我们整个廊道的动线，那这廊道的动线整个铝条灯进去就是一个视觉的引导，那所有灯都关掉的时候会看到一个气氛的一个设计，就灯光的设计在环境里面也是重要，即使我有预算想要做一个小小的装修轻装修，这个东西氛围还是可以营造的，还是可以在小细节里面去做一点不会花太多钱的小设计，做一个氛围感的。那我们现在从这个屏风过来，这个就是我们的厨房空间。厨房空间里面我们刚刚讲到啊，因为它原则上当初建设公司给的厨具就到这个位置，所以要加这个洗碗机，我们就必须把它增设一个空间，让这个设备可以进来。所以这个厨具是比原本建设公司给它的再放大了一小部分，加强了它的机能设备。那因为女主人她蛮多小家电，这个地方不够她放小家电，所以呢可以看到我们这边电锅，你看多贤惠啊，大同电锅、微波炉、烤箱。而且它这个设计很方便，就是女主人要做菜就这样直接转过来，转过来后面，可是又不会被外面的人看到。不会，因为藏起来，我就是刻意把它藏在这里。然后这边呢，就会是它的操作区，像烤面包啊，或是做什么的。那如果说今天真的有点小小的宴客，我们餐桌上东西不够放，我也可以摆在这边。空间小，其实就是尽量的去利用。一定有办法解决掉你要的机能设备，那当然我们这边还是可以，你看四个人，如果真的人多再做两个人，六个人也是可以的，所以它的餐桌的空间还是够的。是不是你上去全了看到这里，而且它的那个客厅跟饭厅离很近，所以如果家里很多人来是没问题的，两边都是可以互动的，对，不会隔太远，两边可以互动。该有的家电呢都是小小的，都还是要有位置放。如果今天你们没有把这个东西收好，你现在进来看到的厨房空间不会这么干净，一定会很乱，一定会很乱。那这是我最忌讳的，因为你所有的东西都没有定位好，然后到时候就这边买一个柜子，这边买一个柜子，那你整个空间就白费了。当初我们从客变开始到设计到完成，一开始的构想就一定要先规划好，真的是要很仔细的去跟客户互动，了解你到底空间里面需要什么东西，然后设计师把它安排好它的位置。好，我们刚刚从客厅里面讲到有个铝条灯，你紧接到天花板到我们现在这个廊道，对不对？像进我们廊道这边有一个光束，这个是我们男主人坚持一定要保留的设计，在晚上如果我们就要气氛的时候，就可以保留我们电视墙内道铝条灯跟我们现在光束的这一条。这边呢就是要进入我们主卧室的空间，那当然旁边因为我们刚刚讲三房改成两房，我旁边还是有预留一个小小的未来的一个宝宝房间，已经放了一个很可爱的床，我也帮他先装了一个灯，一个星星这样子。我们给他一个这个莱姆色的颜色，比较中性一点，所以未来不管他当小孩房或是现在临时的长青房都是可以的。浴室就跟如同我上次开箱那一样，预算有限的时候呢，我觉得应该在客变的时候，如果能用建设公司给你的瓷砖或是卫浴设备，我们能用我们就把它运用进去。我们这个案子呢有两个厕所，主卧室里面还有一个厕所，我们两个厕所都是用建设公司当初帮我们做好的。好，那我们现在就要进去我们的主卧室，看我们的房间是不是非常的有气氛。然后我帮他做了这个两个吊灯，就当他们的夜灯。当然，这个空间虽然不大，可是我们在更衣室，我们后面更衣室原本也是一个房间，我们把它打通。打通之后呢，这边我们还利用他化妆台的后面做了一个电视的摆放。那这边还有利用一个角落空间，可以当他放宝宝的收纳跟陈列。就同时可以收纳，也可以当布置。对啊，而且外面那个树干好好看哦。空间小有小的美，但是我们还是把一些收纳呢设计的很强。来看，哇，这么多，你看，很有质感的一个台面。对，这就是我们帮他设计的化妆区，然后后面是他的更衣室。那这边当然我们有个穿衣镜，因为我们穿衣镜可以这样移动。
后可以看得到然后这边是我们的化妆区，我们就把它的保养品啊，而且就是这个开口刚好它要拿也很方便。对啊，就刚好是在它的座位区旁边。然后这边呢，我也帮它设计了一些，就是它可以放小东西啊。其实多了一个小空间呢，如果你妥善的安排跟肉就先讨论好的话，其实可以做很好的收纳，机能其实会变得很强。但是一定要沟通。旁边的那个灯好漂亮，那个衣服上面的那个灯条。对啊，这个灯我们在即使是系统柜，我们也会安装这个灯，因为这样子你在拿衣服的颜色很清楚，不一定要看到我天花板的灯光。其实我在这个灯光，我已经可以做照明了。当然，这个灯我们也是有把它做了一个设计，整个就是让空间放大的感觉，整个镜子。今天很开心跟大家介绍到这边，那我们今天的开箱算是有点成功了，成功了耶、yeah ！成功，因为你看我们这样子不到20平的空间呢，你真的样样俱全。第三个更小平数，怎么样可以把10平空间打造成也是什么都有，敬请期待。那上一次呢，我们在上一集的拎箱入住，我们有提到彩蛋活动，这一集也是会有，所以也很欢迎你们可以在下面留言。针对比如说小平数的装修的问题啦，或各方面都欢迎你留言。好，那今天我就给你们介绍到这边，那希望你们喜欢，喜欢的话记得订阅、按赞、加分享，开启小铃铛。那就这样咯，拜拜，拜拜。细节就在魔鬼里嘛，没错，细节就在魔鬼里。欸魔鬼藏在细节里，你看想很久，细节就在魔鬼里。那你看这个主卧室放了一把钥匙是，就是他怕他自己锁进被反锁，不小心自己锁在外面进不去的概念。你今天这样刚好很像什么星光大道，就星光大道吗？对，超美的，超美的，对。这边呢，基本上是我们这里网美打卡点，对，可以在这边拍照打卡。对，就像每个朋友来都要在这边打卡，很适合。